那个 light show 到 toy box，然后你去找 light show。所以他就说，就是这样，然后点进去，然后你还可以调音量。我是还没试过，我不知道啊。关小声一点好了，对啊，不我要妈小等一声下，啊，对隔壁邻居，因为那个 Model X 我之前有啊，看对过一啊，次啊，就蛮声音真的是蛮大声的，然后就说你一定要离开车子，他才会开始表演，是不是？对啊，对啊，好啦，那我们就怎么样开始啊？就这样吗对啊，就这样，把关掉就好了。我们等一下我们？Start 了 show 吧。已经 start 了。OK，所以我们要出去啊。对，出去，然后关门，它应该就可以 start 了，I think。是怎样？我不知道，我没开始，再开始。OK，这一次我不要把这个界面关掉，看它会不会成功。因为我在想，是因为我在充电呢，还是因为我把这个界面关掉，所以它没有在表演？那我就这样子试试看。OK，我第一次的时候是在家里的车库，然后我就被那个第一个蹦的声音吓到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你也是可以在这里调它的音量。你也可以用手机来调它的音量。再调小声一点，显然不是因为充电的关系嘛。我第一次看到他窗户在上下摇，然后还有这个侧镜在开关的时候，真的是笑到爆。好了，就是这样子。然后它结束以后会把窗户关上。那如果你要看完整版的话，我再另外做一支 video。那其他的要注意的事项就是说，昨天我在车库里表演成功的时候，我发现表演结束以后，你没有再打开车门的话，它里面的音乐是会继续播放的，所以这点请大家要注意。在这边吃饭呢，是因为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车有没有被砸。This is a seaweed cracker, Seaweed cracker croissant, croissant 跟 and this is a cheese cheese bread, cheese bread，对，然后这个是厨房送的，知道吗？complimentary。第一道菜里面有海胆，还有鱼。可是是什么来的，我已经搞不清楚了，因为已经上菜一阵子了。然后配合他给我们一双筷子，筷子很透明，然后还配上这个法国的香槟。这个鱼，我觉得有一点点腥，然后Sea urchin 也是蛮甜的，但是没有我在 Poland 吃的那家真的好甜好甜。然后这个像那种很老成的酱菜，但是有一股独特的那种梅干的甘甜味。然后这个酱汁就是很日式的啊。
这一道呢是你可以看到，然后这个是 pumpkin， 然后还有 red white 里当馅。这个干贝呢很海味，但是我觉得我先生煮的跟他差不多好吃。这个是炸什么根茎叶，我猜是萝卜啦，因为没什么味道，所以整体起来我觉得好腻哦，腻死。因为这个炸的甜不辣在这边搞得我很腻，你知道吗？现在才第二道哎，完蛋了，后面还有两个 main course 我死定了，你知道吗？上次我喝 Pinot Noir 的时候有一股鲜渣味，结果竟然 Chardonnay 也会有鲜渣味。这跟我一般喝的 Chardonnay 有很大的差别。普通时候我们喝的时候就是很呛嘛，这个完全喝起来不像 Chardonnay， 你知道吗？所以很特别，但我不喜欢。夏威夷的 Mirror， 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海。这个蓬柱的味道像蓬柱的酱的这个东西，单独吃蛮怪的，你知道吗？可是如果跟旁边这个酱混在一起的话，就还好。然后这个鱼，搭配这些口感味道在一起的话，吃起来像螃蟹跟或是 scallop， 你知道吗？就是这样啊。但是，等下我再说评语好了。我都快吃完了，你知道吗？它这鱼肉真的是煮得很好，就是它里面那个 texture 就像 scallop 一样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呢，这个酒现在才来，是 Pinot Noir。A5 Australia. Here we go. 这个呢还是有那么一点点的筋，我在切的时候已经有感受到了。然后那个口感是像肝脏，就是这样，它不会很油腻，其实跟一般的 steak 很像，所以我总觉得那个你不要。不是从日本来的，都不是真的，你知道吗？然后这个是香菇，然后它是用那种牛油下去煮的，然后这一个酱呢，其实吃起来像台湾脆笋，知道吗？是蛮特别的那个味道啦。好啦，就是这样。其实这个酱，对不对？我吃了这个 Archichol 的时候，发现其实这个酱根本就是 Archichol 打碎的。然后呢，这整个扣下来呢，其实最鲜的东西就是这个 Archichol 啦。所以相对的，在法国是每一道都好鲜好鲜，可是这边呢，这个 Archichol 在法国还算不是很鲜的东西，你知道吗？所以这一家呢，我总觉得它就是每一道菜，对不对？我不讨厌他们，但是我也不喜欢，不是很喜欢，因为他们每一道菜里面的所有的元素，对不对？他们都拿捏得很好，而且煮得很好，味道也不错。可是把所有的元素融在一起的时候，就是没有办法变成一个交响乐，你知道吗？那在法国的话，他们就是每一个不一样的食材，每一个不一样的味道，还有每一个不一样的口感，都可以摆在一道菜里面，然后一起吃的时候，又是增添它更加绝美的那个风味跟那个响宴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有差别啦，好吧？所以我就继续看他的甜点怎么样。他们家的甜点我很熟悉，所以希望他们甜点不会让我失望。这个每一口都是筋，你知道吗？这看起来像 medium， 我是叫 medium rare，maybe 这是 medium rare， 我刷菇啦，我不知道啦，好啦，就是这样啦。底色酒先上，这个是 Hor from Portugal， 所以它闻起来很甜，就是这样。甜点，开吃，有没有很酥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是香蕉加巧克力，里面还有一点 Marina 的冰淇淋，然后上面是 Pecan。
我觉得他们甜点真的是不会让人失望，包括那个免费的小蛋糕也是蛮好吃的。但是呢，这整体是偏腻的，不是那种清爽的甜点。然后我这整个 course 吃下来了，就是超腻的，真受不了了。我刚刚说错了，这个 ice cream 是 banana ice cream， 不是 vanilla ice cream。然后这个是 caramel， 糖霜，我只能这样形容，因为它是一个 caramel 的酱，但是里面有很多那种砂糖一粒一粒，然后脆脆的这样子。我决定把这个冰淇淋挖掉，然后其他打包回家。这个它那个白色的部分，哇，超赞的，我很想把它放到咖啡里面。然后这个服务生呢，又送来这个东西，一个超大跟我身体一样大的那个棉花糖，这是这一家的特色啊。可是上次我来吃没有吃到，上次有吗？没有吧？没有。对啊，这一次不知道是他送我还是怎么样，试试看。不是你上他送你的吧？嗯，那种草莓加玫瑰的感觉的口味的。竟然给我这个带回家，好了，还有一杯热水。果然就跟我想的一样，他们只有 chamomile 跟 peppermint， 可是两个我都喝腻了，所以他给我热水加柠檬，不错啊。这个服务生很会做的，所以小费给多一点。吃饱了，走吧，看。我们充电充饱饱，已经充满，充到 85%。 我们在这边吃，可以顺便看我们车子有没有被砸。